会做6大基本作图的验收，可以晚换也带啊。可以晚一点的，不要那么好好，我们先把作业检讨完。哎，那希望大家踊跃提问，一人一盒这样。都踊跃提问。自己找一下啊。你也没带？对，试试看啊，因为里面有一些呢可能没有说很好用哦，那你当然是有自己顺手的比较好。那就是在戳那些洞，对不对？哎，好，来。先生终于来了，要去睡了。应该算起来人到齐了，对不对？因为今天2位请假，哦，知道天公今天校庆，哎，那今天校庆下礼拜一补课，他们到学补课，校庆还要补课，补假说错了。哦，因为今天算是上课，哎，那礼拜一就是补假。哦，那我们呢，其实，在下个月，哦，6月的时候，我们呢6月11号那个礼拜是端午节连假，但是端午节连假我们没有放，为什么？因为6月4号学校补课。哦，6月4号是礼拜6，所以我们呢这个学期会受到2次的影响。哦，一个就是过年那时候嘛，哦，那再来就是端午节这个时候，然后下学期又受到影响1次是中秋节。哦，所以都是遇到这样的状况。2次而已啊？怎么才2次啊？你看哦，如果学校补课我们没有上课了，然后连假又没有上课，我要再看到你是3个礼拜过了。所以我们只有那一次放4个礼拜。我们其实寒假顶多才放几个礼拜啊？2个礼拜。对啊，所以哪有说学习中间放的比寒假要长的？哦，所以呢，原则上我们就没有放假哦，连假的部分，哎，那就换一支，好。也帮我修好是不是？好，那我们呢，先跟同学预告一下，我们的下一本讲义上面会把我们的行事历把它附上去。好，那，好行哦，来，那我们先看一下我们的回家作业哈，6大基本作图部分有没有哪一个题目你觉得比较麻烦的？哦，比较容易错的地方呢，再跟同学提醒一下。第一个，等线段作图，哪个地方容易被扣分？而且我们扣是扣1半哦。我们的量度原有线段场这个痕迹，请你要保留，要把它画出来。这个是老师看的时候的重点。你有没有去量 A、B 线段场？你要告诉我。所以呢，很多同学在做这个题目的时候，图形被扣分的原因，因为他没有去量 A、B 的线段。OK， 所以这个地方这个痕迹要有，没有的话，我们不是扣1分哦。一题呢5分，一题10分我们扣5分。所以你要注意一下，这是第一个等线段作图最简单，但是呢稍微粗细一点，一样很容易错掉。原因在这边。好，第二个，我们的等角作图呢，一样的状况，你画完这个量角器，这个量角器复制过来，你要去量度这个角的时候，这个痕迹也要有。你去量 PQ 的线段长，凡量长度一定要留下你的量度痕迹。所以这个地方要有这个痕迹在，如果没有，一样扣5分。那这个痕迹有，这样这个痕迹不会漏掉，因为你本来就是要去量出、画出这一个弧，才有办法找到焦点，才能去量出我们这个角度。所以呢，该有的痕迹比较容易错的，都是你在量线段的时候忘了把铅笔的痕迹呢留下来。所以如果说你的铅笔的笔芯不够黑的话，建议同学多画几次，把它画重一点，或者是你拿你的自动铅笔呢，再把它描绘上去，描得深一点点，这样我比较不会因为老师视力不好，没有看到，这个比较黑的痕迹，被扣分。OK， 那这个是我们的等角作图，比较容易错的地方。再来第3个中垂线作图呢，图形没有太大问题，我们用到的其实叫做菱形。菱形的4个边都等长，所以我以 AB 为圆心，大于1/2 AB 之同长为半径，画弧，两弧交于 C 跟 D 两点，连接 CD， 即为所求之中垂线 L。因为题目有要求，题目有要求叫做 L， 所以不要写 CD 直线。OK， 题目有要求的时候就要配合题目的说法。所以图形没有太大困难。问题在于做法。做法呢，你看一下同学写法，分别 AB 为圆心，大于1/2 AB，
要说长度一样，因为比1/2 AB 长的线段有几条啊？有无限多条啊。你要告诉我用的是同样的长度，所以之同长为半径画弧，所以这个关键字呢要特别强调出来，因为考试啊，有些老师故意出题，我是先以 AB 为半径画弧，再以 AB 的一半画弧，这样画出来会不会是一个菱形啊？不会，所以要注意一下。那怎么让你的做法变得比较简单？比 AB 长的，比 AB 的一半长，那我用 AB 可不可以？可以啊。所以呢，我可以直接用 AB， 这就不用同长了，直接用 AB 来当做半径画弧。那这个时候画出来的弧形就比较大一点点，这样画出来比较大一点点。但是呢，得到的还是菱形嘛，它是由2个正三角形所组成的。OK， 所以呢，你可以直接在做法里面尽量精简。我以 AB 为半径画弧，那两弧交于 CD 两点，连接 CD 则直线 CD 几为所求吗？题目问的是 L， 所以呢，题补上去，几为所求之直线 L， 这样子就配合题目的要求，前后呼应。这就是写作文嘛。你写作文呢，不外乎几种开头的方法跟结尾的方法，对不对？可以开门见山，开头，然后呢，结尾的时候可以前后呼应，所以这就是前后呼应，配合题目的要求。开头还没骂老师，开头骂老师，你的分数很低哦，真的。所以为什么你的作文分数一直上不去的原因，我想有很大的一部分在这里。哪有？现在都5级了，好不好？都5级了呢，不错啊，好，这是第3个中垂线作图，好要注意的地方。再来第4个角平分线作图，我们用到的叫做征形，所以以 A 为圆心，适当长为半径画弧，交角 A 两边于 PQ 两点，分别以 PQ 为圆心。再来一样的做法，我要大于1/2 PQ 之同长为半径，所以在写的时候呢，分别 PQ 为圆心，大于1/2 PQ 之同长。那不要省这一几个字啦，不要写这个符号，这是我们数学符号没有错，它是大于我也会念，但是呢，你在写中文的时候尽量就是大于1/2 AB， 那一样同长。很重视这3个字，因为你的长度要一样，才能够画出菱形，才能画出正形。图形全对就50块奖学金。图形很容易被我扣分所以呢，刚才特别强调那个该量度的线段都要有。那现在呢，分别 PQ 为圆心，大于1/2 PQ 是同长为半径画弧，交于这个叫做1点，那交于1点，那连接 A1 或者做 A1 直线即为所求，因为这边没有讲角 A 的平分线的名称是什么，没有讲名称，你就自己随便写，所以即为，最后应该再写一个 A1 直线即为所求，这个样子会比较好，比较完整。好，那这个是我们的角平分线。你主要是考基本作图的，你不会考2个图，就是给你的这6个作图，没有错。应用作图是我们后面呢在写段考题的时候才会来看一下，应用作图它是怎么考你的。那你为什么每次练习也要应用作图？因为我们练习要看过你利用等角度是怎么做啊，所以我刚刚讲，应用作图呢其实不用写做法，那要写做法，当然我们呢在讲范例的时候一样会告诉你做法怎么写，你会发现很简单。好，那这个是等角作图，用到的图形叫做征形因为征形的2条对角线呢，有一条会垂直平分另外一条，那它是一个线对称图形，所以这2个角会一样，所以利用征形来做角平分线。OK， 最后，我们的做垂直的部分有2种，一个是过线上1点做垂直，那这边图形老师没有画出来，因为这个作图呢应该蛮简单的，已经知道直线 L 上面呢有一个点叫做 G。过 G 呢，你要做垂直 L 的直线，那我们就以 G 为圆心，适当长为半径，左右画弧，交 L 于 AB 两点。对啊，说以 G 为圆心，适当长为半径，画弧，你拿半径要来做什么？那就是要画弧画圆所以不要漏掉字。那交 L 于 AB 两点，再来呢，分别以 AB 为圆心，因为它写2次稍嫌啰嗦一点，所以我们会写什么？分别以 AB 为圆心。我可
开始分别啊。分别 AB 为圆心，你是按照顺序嘛？那再来呢？大于1/2 AB 是同长，那这边写的非常好，为半径画弧。那这个时候呢，两弧交于这个叫做什么点？它叫做 C， 是不是？交于 C 点。那这个时候连接 CG 即为所求之垂线 L。所以呢，一样，抱歉，它叫做 M。所以这一条线应该叫做 M。所以这边写出来，它当然叙述了，你自己看看怎么去表达。我们其实呢，给你的资料里面都写的算是比较精简的。看它写的就比较复杂一点点。先以 A 为圆心大于1/2 AB 是同长为半径画弧，再以 B 为圆心大于2/2 AB 是同长为半径画弧。那和前面这个弧，你看 A 弧半径的登场，然后交前弧于 C。这讲的比较啰嗦。那我们的实际上在做线上一点做垂直线的时候呢，我们的奖励给大家的其实比较简单，它是怎么做的？今天我以 P 为圆心，适当长为半径画弧，交 L 与 AB 两点，所以画出来左右嘛。那再来呢，分别 AB 为圆心大于1/2 AB 同长为半径，在 L 的同侧。那其实这个同侧要不要特别强调？在做法里面你可以不强调，在图形上表示出来就可以了。只是考试要注意一下，为什么我不画出3个点？原因是3个点在同一条直线上有点困难，所以我们就画2个点就好。所以交于 Q 点，那刚才那同学是写 C 点都没有关系。那连接 PQ 则直线 PQ 即为所求，但是题目有要求，刚才我们的题目是问你，我这条直线叫做 M 所以呢，如果要写的话，你连接 PQ 之后，直线 PQ 即为所求之什么线？直线 M。看题目去做一些调整 ，OK， 这样子过线上一点做垂直有没有困难？应该还好吧？用到是中垂线的概念 ，OK， 好，那最后呢，我们的过线外一点做垂直，大概的状况也是类似，已经知道一条直线叫做 L， 这是刚才一样是过线上一点做垂直的问题，这个是另外的，所以大概看过。老师，刚刚题是什么？我想看一下。这样，你先考100再说。考到100，其他都是虚。会有钱5000还是1亿？这什么？老师，如果是要提到很久以前画弧，要怎么提啊？很久以前的画图，那也就标注它的名称啊，在弧上找2个点，就可以把它命名成这个弧。比方说你刚刚讲 AB 弧，对不对？好，那注意一下，过线外一点做垂直，这个做法呢，以 P 为圆心，适当长为半径画弧，要跟 L 有2个交点所以太短了不行。那有2个交点之后呢，再去做 AB 的中垂线，得到的就是 P 点会垂直 L 的这一条直线，所以我们的做法其实还是回归到中垂线作图。分别 AB 为圆心，大于1/2 AB 是同长为半径，在直线 L 的同侧画弧，交于 Q 点，那当然跟 P 点的最好不要在同一个方向。那连接 PQ 这个垂直的垂足呢，即为所求。如果要你做高的话，应用作图就做3角形的高。OK， 好，来6大作图有没有哪一个作图呢比较有问题的？倒数第2个，过线上一点做垂直。刚刚就在听，哪个地方哪个问题有问题？这是最麻烦。它第2项它是什么大人物？这个已经说过很多次啦。这个在中垂线作图的时候，因为你要2个点为圆心，你要有交点。你在画弧的时候，不会这样画弧，这样会有交点？不会啊。所以要怎么保证有交点？你要比它们的1半长嘛，对吧？所以呢，你要大于1/2 AB， 这个写法你会写很多次。那你如果懒得去写它，怎么把它变比较精简，就以 AB 为半径画弧就好了。所以如果你不想写大于1/2 AB 是同长，那这一整句话呢，你可以写成 AB，这个就通通拿掉了，为半径画弧。
这样就好。哦，只是说因为空间可能有限，所以呢，你如果用 AB 来当做半径画弧的话，有可能会跑到整张纸的外面去。那有时候受到图形纸张大小的关系，哦这样的影响，你就没有办法用 AB 来当半径画弧。哦，所以我们呢会特别强调，我只要比一半来的长，就可以保证它有焦点。这样是可以吗？比一半长哦，才有焦点哦。这个是我们的中垂线作图的最重要的概念。好，来，整个6大作图还有没有什么问题？没有吧？来，讲义我们先看一下39到43页。讲义的部分，为什么不改？自己改。趁现在记忆很深刻的时候，是不是？我看一下回家的作业啦，里面呢要写做法。一定要写做法。为什么？我要背课文哦。对。除非你想哪里摆出来。来，回家作业哈，练习1到练习。然后没带讲义。你没带讲义？好不容易写完，然后这个是最厉害。上次没有写。我上次有写啊。上次有写。这次有写啊。没带。没带而已啊。对啊，有写没写完，对不对？至于呢，讲义的部分有什么问题？43页之前。我们写作业的，我妈逼我写，不然不写。哦，原来如此。好，我跟妈妈特别跟她肯定一下她的表现，这样。完蛋了。那就他今天忘记带我手机，妈的。对。妈妈忘了带你的手机。那你干嘛？你的手机是妈妈在用的，这样。他在没收啊，不知道在没收三小。那就看你的第一次考试有什么样的表现。还有我是14名哎，只是多转来一个把我压下去。你是校排14名还是班排14名？校排啊，班排。我想要班排14名应该是妈妈派丢出去了嘛，不是把手机没收而已。不可能发生，不可能发生。在家那种学校。好，来看一下讲义有没有问题？43页之前，有吗？隔壁班有一个人跟我讲说，他数学比我高4分，然后结果他校排不过。代表之前他特厉害，这样还蛮罕见的。啊？对吧？这样的状况比较罕见。有没有？都没有。情况呢？回家就是 OK。好。哦，要。啊，男生问东西。都 OK 哈。来，如果都 OK，我们看一下6大基本作图嘛哈。上次讲到了。43页根本还开始讲。来，然后范例7。范例7呀。哎。我记得上场都没开。那不是就他已经给你直角了，你要怎么去做出30度的角？90度可以3等份哦。我们的数学3大难题里面有一个是把一个角任意，应该说把它一个角3等份，这个是做不到的。但是呢，特殊角可以做得到。90度是特殊角，所以它3等份的话，如果一个角30度，那另外一角就几度啊？90度，减掉30度。剩下那个角呢？60度嘛，60跟30会互余所以你会不会做出60度的角？不会，不会。那我们就想有什么特殊的多边形，它的内角会是60度？三角形，正三角形。所以呢，正三角形它的名称又叫做等角三角形，它的名称又叫做等边三角形。所以我只要做出一个三角形，它的3个边等长，它就是正三角形了嘛。所以我只要去做等线段作图。所以我以 O 为圆心，适当长为半径，画弧。交角 O 的两边呢，于 P 跟 Q 这2点，这没问题吧？然后再以 Q 为圆心 ，QO 的长度为半径，画弧。什么东西啊？好，再看一次。我先以 O 为圆心，适当长为半径，画弧。交角 O 的两边于 P 跟 Q， 所以先看，不用急着画。以 O 为圆心，适当长为半径，画弧，是不是跟整个角 O 的两边有2个交点？我把一个叫做 P， 一个叫做 Q。那再来呢？我以 Q 为圆心 ，Q 到 O 的距离为半径，画弧，是不是跟前面这个弧有一个交点？我把它叫做 R， 可以吗 ？OK， 好，那其实听到什么？要 AOC 是不是？所以我把它叫做 C 好了，叫做 C。OK， 那这个时候
我如果把 C 跟 Q 连起来，把 C 跟 O、C 跟 Q 连起来，这个三角形是什么三角形啊？正三角形。为什么它是正三角形？因为它半径一样，半径边的距离通通都一样，所以这一段等于这一段等于这一段嘛，所以它是个等边三角形。那内角呢，它就是60度了。那60度这个角呢，几度啊？30，不就30度了吗？所以这个角 AOC 几度？30度。哦，所以你会做正三角形，我们的30度角呢，就可以很轻松的做出来。OK， 好，这个是我们的范例7。那因为是应用作图，哦，所以呢，我们只要看你作图的痕迹就可以了。如果说要你写做法，其实也很简单哦，做 OQC 为正三角形，那叫 AOC 即为所求，这是最简略的哦写法。那考试一般来讲不会叫你写做法哦，真的学校考试考作图的时候哦，除非他考的是基本作图，否则呢，通常只要看痕迹对哦，就算你对了。这样问题好，利用特殊的三角形哦，我们的正三角形啊，3个内角通通都是60度。OK， 肚子都出来了，来，会不会着凉啊？来，范例9，我们继续看一下。好，范例9要做高，对不对？那我们先想想看，我要做出 BC 上的高呢，高你必须从 A 点做垂直 BC 的线段下来，对不对？所以我们先做一个草图，哦，这个就是高，这个点度叫 AH， 那我就可以写 AH 即为所求。但是你这个 AH 怎么做出来的？不是这样画啊，好，你要有痕迹。所以呢，你是过这一条 BC 直线上，外面的一个点叫做 A， 做垂直，哦，所以它是第6大作图。过线外一点做垂直线，这样问题？好，这个概念。好，那如果这个概念有了，我们就来看一下实际的做法。好，所以第一个，因为 BC 啊有可能太短，好，你在画的时候，你在荡秋千的时候呢，荡到外面去了，所以我们先把 BC 延长。好，在作图的时候呢，你要保证你画出来的图形会在我们的整个范围内。好，所以我们以 A 为圆心，适当长为半径，画弧，交 BC 直线与2个点。好，那其实我不要画这么麻烦，来，我第一个做法呢，以 A 为圆心，为什么地球跑上面去了？然后呢 ，AB 哦，直接把它当做半径就好了，为半径，画弧。哦，你有圆心有半径就是要画弧嘛，所以画弧这2个字呢，不要省略哦，那弧不要写错字哦，不要写成孤单的孤。好，再来，孤单孤怎么写？就把弓变成子而已啊，哈，所以交我们的 AB 直线，因为交 BC 直线与，因为已经有 B 点了，所以有另外一个点叫做 D 点。OK， 好，所以第一个把痕迹画出来，大概长这个样子，这是 D 点，有问题？第一个动作，那再来第二个做什么就好了？做 BD 的中垂线。啊，所以呢，我不再写中垂线作图的那种方法，做 B 珠中垂线，因为你是应用作图嘛，哦，基本作图都可以通通直接套用进来，所以我是中垂线作图，叫做 AX，OK， 好，这个 X 怎么做出来的？其实我是分别以 B 珠为圆心，大于1/2 B 珠是同长为半径，在直线 BC 的同侧画弧，这样画出来的，对吧？对，没错。不用交前弧啊，哦，因为2次画弧嘛，所以会有一个交界。两弧交。两弧交于 X 点啊，然后连接 AX， 画的不是很准 ，OK， 一看就知道不准啦。好，但是呢，不影响我们作答，因为你有圆规。哦，老师这边呢不好用哦，所以我就没有用圆规。没有，老师有圆规。我有圆规，但是不好用。哦，所以这样连接起来呢，交哦这个 AX 哦，交 BC 直线
与 H。第三个 AH 极为所求。因为这个连起来这个点叫做 H， 我要的就是高所以 AH 有没有垂直 BC？ 有因为我是做 B 珠的中垂线 ，OK， 这样子谁会看懂吗？可以所以应用作图呢就可以写得非常简略了。我交代一下我其实是以 A 为圆心，适当小于半径画出来的两个点B 跟珠，接下来就是做它们的中垂线。那它们的中垂线呢，就一定会垂直我们的 BC 直线，而且它一定会通过 A 点，所以焦点呢叫做 H， 那 AH 极为所求。记下来。没有，你记下好了，我看一下。不是老师不学画的。做法看一下那个作图的痕迹因为痕迹也要有很好你用点痕对不对？好，不错来，这个是我们的范例9那42页嘛，我们上次做到43页，所以呢，43页有没有什么问题？43页还有一个范例没有讲。我有一个范例没有讲，练习9嘞。练习9是什么？练习9，刚刚我们做的是一个锐角三角形的高，练习9我们就是做一个钝角三角形的高，钝角三角形的高。这样可以。那你就是一样延长，延长底过线 Y 点做垂直，所以做法其实完全一样。我还是在这边延长因为其实它的 BC 还是不够其实这样荡秋千的时候呢，很容易荡到外面去。你如果说老师用 A7 来荡秋千可不可以？可以，但是有时候距离太短不好画所以你继续找一个最合适的长度它是很斜。对呀，其实距离越短越难画，圆规在画的时候所以你要有足够的长度。真的？对啊。不是越长越难画。当然越长越难画所以你要有合适的范围。可是老师都考老师没关系。老师没关系，对啊。你有关系因为老师不用画图不是我是说，老师看到你画图正确就好了，谁管你这条线怎么样？所以你要画正确大家要过敏我这2件事昨天在严老师家里就醒掉他一包卫生纸。严老师家？我们讲义都是去严老师家里印出来的。为什么？谁请你包？我也是过敏。所以你是去那边拎回来？对啊，昨天上课的时候把它砍过来，这样一整个背包的奖励考卷。然后现在要带一包跑回去。一包太夸张，我顶多用半包。还好。我那时候用那个半包。就是把一包开了，然后就开始用了，继续丢在影印机上面。好恶心你这样子严老师不会。我说干净的，当然脏的就直接请你回收了。直接拿丢垃圾桶好，这是我们的第9题练习9。反正钝角三角形，你国小就应该会做它的高了，对不对？特别提醒你要把它延长底边，再去做高下来。那现在概念一样，只是你要有尺规作图，做出精准的高出来。OK， 好，那练习9第2题呢，你要做跟角平分线垂直的直线 L。是把它合在一起。对呀。所以你要先做什么？先做角边的角平分线嘛。自己在敷衍。这是痕迹，痕迹就这几个而已那我们也这样画。不能这样画，你要用圆规，还有直尺。我只是告诉你该留哪些东西。这条是角平分线的，再有过 P 点做它的垂直线，所以要怎么样？要有这痕迹。就是这些痕迹。老师只看这个地方而已。你做一些其他有的没有，在这画圈圈画很多同心圆有没有用？一点用都没有，浪费你的时间而已。所以该有的我们很精准的把它画出来。OK。那可以在做法上乱写一些东西，应用作图其实考试通常不写做法，
那如果基本做图呢？基本做图你就要写做法，就要写的比较准一点啊。那做法可以写一些不相干的。当然不行啊，浪费你时间啊。可以把你那个把它直接做在 P 上，比如说那个弧啊，是不是可以？然后左右两。但是好像会太大。你说如果以 V 为圆心 ，VP 为半径画弧，然后呢再做等给角平面线做图，是不是？还是角平面线嘛？然后那两个边连起来就。哪两个边连起来 ？P 跟另外一个 P 上面讲。 ？P 跟它连起来哦。这就是没有错。P 跟它直接连起来，它就垂直了，是不是？所以需不需要再去做线上一点的、线外一点的垂直线？不用，很厉害。所以实际上呢，你其实要不要去？醒了就很聪明了，对啊。所以来我们看一下哦，这个概念是什么？这个三角形，这个点叫 P， 这个点叫 Q。刚才明学讲到的概念，这一个三角形叫做 PVQ， 这个 Q 怎么来的？以 V 为圆心 ，VP 为半径，画弧。所以呢 ，VP 的长度跟 VQ 的长度会一样，它是一个等腰三角形。等腰三角形啊，有一个很重要的特色，如果你是一个等腰三角形，你的高其实就是你的角平分线。对啊。OK。反过来讲，你的角平分线呢，就会垂直你的底边。所以我现在要跟角平分线垂直啊，那又要过这个点啊。所以实际上呢，这一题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怎么做？极微缩小。OK， 这条直线 L 呢，极微缩小。但是如果这个题目要求你要做出角 ABC 的角平分线的话，那你角平分线做图呢，当然就不能省。OK， 所以如果这一题只问你 L， 我要做一条直线 L 哦，它要跟角 B 的角平分线垂直的话，而且要过 P 点的话呢，我只要以 V 为圆心 ，VP 为半径画弧，交 VC 与 Q 点连接 PQ 极微速球。这是最快的方法。所以考试啊，考选择题会给你 A、B 两个同学他们的做法一个是我刚刚的做法，一个就是明学这样的做法。请问你谁对谁错？都对。两个都对。非常好。但也两个都错。有听懂明学刚刚讲的意思吗？有。利用到等腰三角形的特色。等腰三角形呢，我们下一章会马上讲到，它的高就是它的角平分线，它的角平分线就会垂直底边。这个是等腰三角形，在我们几何作图里面非常喜欢拿来考大家的概念。OK。这太高市场的做法了，我没办法，还是没关系。我们下一章呢讲到三角形的旋等之后，这个方法我相信你就会了。你说三角形旋转，所以只能就把一个三角形旋来旋去。不会只有一个，好几个。旋等有5个性质。三角形就旋等。跟正三角形、等腰三角形没有关系，我们只看角跟边。所以我们直角三角形会有5个旋等性质嘛，只要3个边对一样的边叫 S 啊，对不对？然后呢，角叫做 A 嘛，所以会有 S。再来呢，2个角的 A，还有呢 A，S。原则上只有这4个，但是呢，里面有一个比较特殊直角三角形，叫做 RHS。我们下一章就会介绍5个旋等性质，来不及，反正这些都是你第2次上考会考的重点，我们呢一定要在这个月把它整个带完。R 是这个斜形的那个。R 是直角。R 叫做什么 ？Right， 对不对？直角不是 right angle。我不知道，我也不好。H 呢就叫做高 ，S 呢就叫做边。原来沈君英文跟我一样。好，来不快乐。所以练习9的第2小题应用作图呢，你可以写得很精简，但是基本的角圆线作图跟过线外点做垂直的方法，你还是要会哦。再来，我们看。
第10题呢，已经给你一个三角形了，请你在 BC 上取一点 P， 使得这一个三角形被2等份，它的面积会一样。有没有告诉你形状要一样啊？没有哦，形状一样做不到哦，面积一样。那我只要怎么样？找到中间它们的 BC 中点就好了嘛。所以如果 P 是中点，那 AP 连起来呢，这个三角形跟这个三角形的面积会一样大哦，因为有一样的底，有一样的高 ，OK。所以呢，我怎么去做中点中垂线作图啊？所以分别以 BC 为圆心，大于1/2，BC 是同长的半径，画弧。你可以不要画作。这个点就叫做 P，OK。这就是示例嘛，因为我画的就是这样的图形。那接下来呢，点 P 几位手写？交代一下，应用作图啊。交代来源很简单，好，这样就100，哎，这样就对了。胶带是用什么？来把你嘴巴贴起来呀，胶带。哦，封口很有用的这样。来，所以这是我们的中垂线作图，有问题？可是这样经过的点没有经过点 A， 没有经过点 A 啊。但是你想想看，来 ，B 到 P 的距离跟 P 到 C 有没有一样长？有啊，对不对？你们的底一样嘛。所以如果把 AP 连起来呢，这个三角形的面积怎么算？底乘高，对吧？高固定都是绿色的这一段，哦，除以2。那右边这个三角形呢，底跟我们的 VP 一样，高呢还是绿色这一段，所以左边的底乘高跟右边的底乘高有没有一样？一样，所以面积有没有相同？有嘛？哦，所以我要做等面积的话呢，去找出它们的中点就好。所以只要做中垂线作图。OK， 好，这是我们的第10题。那画画看，好了，不用再测试你的肺活量哦，因为今天不是上音乐课。它的肺的能量。不是肺的能量，到底哪个肺啊？好，对啊，这是同样的音，好，字音字形的。这是段考怎么样？100嘛，对不对？99，跟你85啊？他拼85。啊，这是考比较难，本来就有难有简单啊。考很难，你要考80就天了不起，你上去那个奥林匹克第2试啊，你拿几分？0分。奥林匹克第2试啊，我们国1组的上礼拜的那6题。你是说那主办单位没办法弄进去那个，还是什么？哦，那上次那个。对啊，上次考的那一个啊，那很难呢。我对。发现废话，没有对。你知道那一年平均几分吗？国1多少？平均30几分。好高哦。只要对3题半，你就到平均了。你只要对4题，你就以国平均了。对啊，他们只考6题，看6题全对了，基本上已经远远超过平均了。他们太厉害了，对吧？全部15题对到4题，就平均之上。哎，哪一个？刚刚这个啊，因为你的概念在于，我要让 AVP 的面积等于 APC 的面积，我要找 BC 的什么点？在这里可以吗？为什么不行？好问题。这面积该不一样。这面积不一样，所以怎么让面积一样？就是切一块。什么叫切一块？就每一个切成一个。你的三角形面积怎么算的？对呀，它高有没有一样？图案看度太小了。高固定都是 A 到 BC 嘛，所以呢，同样的高哦。既然同样的高，你的底呢就要一样，所以底要一样，我代表我的 P 点呢就要在 BC 的什么位置啊？要在它的正中央嘛，对吧？P 点要在正中央，这2段等长，这个时候呢，连接起来的这一个三角形左右才会等面积。哦，所以这个是你先要有概念哦。我要找 BC 的中点，那只要是找中点的，一定牵扯到中垂线作图。
哦，所以我要去找出 BC 的中点，那我就是分别以 BC 为圆心，中垂线作图，再拿出你的讲义看一下。第3个怎么做中垂线？分别以 BC 为圆心，大于1/2 BC 之同场为半径，画弧。OK， 画完之后，两弧交于2点嘛，把这2点连接起来，跟 BC 有个交点就叫做 P 了。哦，所以你的作图痕迹呢很简单，只要有你做中垂线这个痕迹，把它连起来跟 BC 的交点，它就得到 P。好，所以我们就说 P 点即为所求。我刚才的图形。好，真的过敏的人这么多。我是尘螨过敏耶。嘴巴过敏。尘螨过敏。哦，现在应该没有尘螨了，空气中漂浮的。应该是。好，来，这样班历史了解，我们就看一下。要把 AB 分成2线段时，它的长度比是7:9，那要做几次的中垂线？哦，因为一次中垂线呢，只能分成1:1两半嘛，2次中垂线呢，它就可以分成1:3嘛。好，所以按照这样的规则，我们知道我全部要分成几份啊？其实就看总和。因为7加9是16，16是2的几次方？4次方，是不是？所以要做几次中垂线作图？4次。OK， 不用6次哦。好，来，怎么得到我们的7:9？来，2次了，2次我已经有1:3了。再来呢，我做第3次的时候不是往在左边了，因为在左边就不是我要的。我全部16份，它要占7份，所以做它们2个中间。OK， 这样切出来。这个时候呢，1、1、2、4全部8份，8份里面这边是3份，这边是5份，看得懂吗？哦，所以它是多少？3比上5嘛，8份还不够，我要的是7:9，所以再往左边，再一次，这边再一次中垂线作图。OK， 那这个时候呢，1、1、2、4、8，所以1、1、2，抱歉，1、1、2，4，所以这边4，再加1，再加1，抱歉，我做错方向了，对不对？应该是往右边做，所以呢，在做的时候应该在这里。好，这个时候1、1、2、4、8，所以4加2加1这一整份的长度呢就是7份。那这边呢8加1这一整份的长度就是9份。所以呢真的去画画看，你就知道哦，原来真的是4次，2次蓝色的，再来1次红色，1次紫色的。这样子有没有问题？没有哈。那以后其实不用真的画了，直接把它加总起来，看它是2的几次方，不是2的次方做不出来哦。如果今天让你做什么1:5，用中垂线做图呢是做不到的。那我们会不会介绍？利用平行线可以做出来。它是可以做出来的。然后再用有规测这个。没有错，很好。但是我们第4章的做图的考法。OK， 好，那第1题解决之后，我们再看一下第2题。想要把一个线段分成8等份啊。刚才是分成2线段，比例是7:9，它是8等份哦。请问你要把一个线段分成2等份，要做几次中垂线作图？1次嘛，对不对？中间切开就好。要做4等份呢？2次。对，3次。所以4等份要3次哦。那8等份要几次？是不是在切？OK， 这样你们8等份的每一段都一样。所以要做几次中垂线作图？1、2、3、4、5、6、7。所以要做7次哈，因为1刀2段，你要变8段，你要切几刀？要切10刀。所以2种考法不一样。我要做出这样的比例，那就看它是2的几次方。我要做出8等份，我就要去切7刀，这样子可以吗？好，分清楚题目的问法哦，答案是完全不同的哦。好，那这个是我们的范例11，问大家的问题。来，接下来，如果一个角120度，我要做几次才能够得到15度？3次，1/8，对吧？15度会是120度的1/8。所以我要做出1/8的角啊。那其实那个角度120。我一次的角平分线就变成60度了，再一次呢变成30度，再一次呢就变成
15度哦，所以只要几次的角平分线就好，叫做3次哦。所以1/8呢，其实是2的3次方分之一，我一样只要做3次就可以找到我们的15度角了，这样子 OK 哈。哎，那下次可以考你小一点啊，7.5度呢要做几次好，问几次？7.5度4次，那就再一半。哦，所以再砍一半，那就4次。OK， 好，那这个都是？3次。考试呢会考你的。好，来，我们看练习10的第一题。不是你破音哎。好好的保养一下喉咙。把160度分成60度跟100度要做几次角平分线？3次吗？应该吧，我不确定。 60跟160。那就是60比100，所以就是3次。对啊，我刚才也说3次。3次吗？我不确定。对啊，3次啊。 3次啊。 60比100。那就是6比10，那就是哦，没有，就3次啊。比较激动。3比5 ，relax。 6比10，这是不记。加起来不是16吗？ 3次啊。好，记得写成最简单整数。好，所以几位概念都非常清楚，很好。3比5呢？3加5是8，好，所以3加5是8，8是2的3次方，所以要做3次的角平分线作图。OK， 然后直接把160度的角画一个正三角形就好了。但是他有告诉你要用什么做法？对呀，他有要求哦，不然其实你的方法最快，这个正三角形就得到100分60了。但是呢，如果他要求要用角平分线作图的话，一次只能砍一半，那么当然就只能按部就班的哦，一次一次来。所以160砍一半变80，80再砍一半变40，40再砍一半呢变成20，20加40就有60度，我们要做3次的角平分线。OK。 好，不然应用作图其实不限制方法的话，你的速度就很快啊。哎，做一个正三角形。好，这个是我们的练习11，跟同学呢特别强调一下，记得比例要约到最简，好，变成最简单整数比，再来看它的和哦。好，再来我们的应用作图，来，给你个线段 A， 请你做一个线段呢，长度是它的根号2倍。 45度比45度比90度，来，做2倍太简单了，对不对？2倍会不会做？如果要做2倍的话，我在直线 L 上呢，我先做一条直线 L 嘛，在 L 上呢取一点叫做 A， 做 AB 等于 A 线段，再做 BC 等于 A 线段，则 AC 就是 2A 即为所求，这是。 等线呢做图，如果做2倍的话，2倍太简单了，所以呢，这边就给你故意来一个数字，不是2倍，是1.2倍，1.44是14嘛？那我要是根号2倍啊，你要写1.414不好画哦，所以怎么去做根号2？那刚才说讲到直角三角形的波骨定理，哪一个直角三角形会出现根号2的？1比1比根号2等腰直角三角形。 好，所以我一样在我们的直线 L 上呢取点 A， 做 AB 呢等于 A 线段。那接下来呢，你要做直角。你说老师，我过 A 点做直角，或过 B 点做垂直，可不可以？都可以。好，两种都可以嘛，对不对？所以呢，我过 A 做垂直，那做垂直的时候呢，当然这个线段我就建议稍微延长一点点哦。来，你看一下我的做法怎么做。做一次垂直就可以了。 对啊，做一次垂直啊，所以你要做垂直线嘛，你要留做了2次。所以我的做法呢会怎么样？以 A 为圆心 ，A 线段朝为半径，左右画弧，左右画弧哦。哎，左右画弧，然后做 BC 的中垂线，太好了。其实我甚至于怎么样，直接，看看，好，随便，反正先画出来，做出这一条垂直。 我们的 AB 直线的这一条直线，那上面呢取一个点，再量一下，这个点叫做 D， 使得 A 珠等于 AB， 就是等于 A 线段长。啥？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得到原来今天我的 B 珠连起来，它就是根号2倍。不用。所以是 A 珠长为半径的话。对，所以现在画的时候怎么样？来，我再做一个等于，我再做一个。
再讲一次哦。做一直线流，在楼上呢取一点 A， 以 A 为圆心 ，A 线段为半径，画弧。那个线也是三角形。好，画弧。耶，我的流不见了。好，以 A 为圆心 ，A 线段长度为半径画弧，该有的痕迹要有。再来呢，跑出来，我画一个半圆，这样可以吧？好，这个点叫做 B 点，这个点叫做 C 点。好，接下来我分别以 BC 为圆心，大于1/2 BC 是同场为半径，或者是直接以 BC 为半径嘛，画弧，画弧。好，交于这个点，我叫做 D 点，连接主为，跟它有一个交点，这个点叫1好了。OK， 哎，那你要连 EB 或连 EC 都可以，好，就可以说这一段线段呢叫做 EC。我做2次中学线不知道这个图案做出来，为什么1次就做出来？好 ，EC 即为所求。那太牛逼了。分号2 A。好，那用到的就是1比1比根号2这样的直角三角形，好，边角关系。好。什么习惯都往地上扔东西来？他们捐助教室练新鲜的。真的吗？地板。刚有气球吗？跟这样根号2倍会做哈？不会啊，为什么？这不是 A 吗？这不是也是 A 吗？对吧？我以 A 为圆心嘛 ，A 线的长度为半径画弧嘛，所以这每一段都是 A 啊。那我只要做直角，是不是就1比1比根号2？了，差不多。汪先生同王先生，汪大夫同王大夫，不是差不多吗？对啊，治牛的跟治人的。12点不到他就赢你。老师跟师啊。啊？什么叫师老？就是跟师老一样。好，来，这是12题，没有问题哈。我们继续看一下。那根号3倍会做吧？就30比36。对呀，很好。好，这个回去试试看哦。哎，因为考试呢，应用作图不写做法哦，只看作图痕迹。那你可以用的就很广哦，你可以用任何的方法去找到你的答案。哎，30、60、90，你要怎么去制造出这样的直角三角形？啊，好，再来我们看一下，哎，后面都是练习了，真好。很好。对啊，你看一个题目就好。来，练习3。这个圆里面呢，我做2条互相垂直的直径，哦，那示意图随便画啊。第一条直径呢长这样，第二条直径呢长这样，它们2个互相垂直，哦，这一颗神奇宝贝球。好，那现在呢，是圆的嘛，有红色的，还有它椭圆的，还有是椭圆的，真的吗？是你的意思说稍微扁一点。好有研究，好吧，里面蹦出一个神经力来。这个从上面。圆桌上四个观点连接起来，如果真的露出一个程序，1条、2条、3条、4条，哎，这个紫色的四边形是不是四边形？菱形。还有一个更强一点的说法，正方。哎，它是一个正方形哦，因为它都是等腰直角三角形的斜边构成的，所以一定都等边。那再来呢，你的角度都45度、45度加起来，所以都一样直角。好，所以同时边长一样，内角一样，它是一个正方形。那第一个问题就解决了，它是一个正方形。第二个问题呢，如果告诉你，这个圆里面2条直径 AC 跟 BQ， 那 BQ 的长度等于8。回到刚才的图形看一下，哎 AC 跟 BQ 是2条半径啊，然后呢，有没有告诉我，BQ 的长度等于8？那我直径不知道。
这一段等于8，哦，红色的是8，那代表一半就是4嘛。所以呢，这一个正方形的面积怎么算？求出边长是那个，它是直角，然后45度45度，所以是4根号2，然后好，可以，这是一个方法，对不对？4倍的根号2是我们的边长，所以呢，4根号2乘4根号2，我们就得到它的面积啦。所以16乘以2等于12。有没有不同的做法？4乘4乘把它整个补起来。你说把这一块补过来这样子。不可能吧？对，然后是4乘4乘2啊。4乘4乘2，为什么4乘4乘2？就是把那两边三角形分过来。把这2个三角形翻过来，把这一块翻过来，对啊。然后把这一块翻过来，啊。那就变成一个长方形。然后呢，这个是4，这个也是4，有2块，所以4乘4乘2，可不可以？也可以，对吧 ？OK， 那其实以后只要你的对角线互相垂直的四边形呢，它的面积算法，对角线相乘，再除以2嘛，对不对？哦，8乘8再除以2，因为你8乘8呢，得到的其实是很大的这样一块正方形，但是我要的是其中的一半而已。好，所以对角线相乘再除以2也是一个方法。啊，国小是不是学这个方法？不是，当我的对角线相垂直的时候，国我小有考过吧？如果是个正方形，国小好像垂直跟平行。那告诉你对角线是10公分，要你去算它的面积，你那个时候不会分号吧？算不国小。那怎么算？就除以2啊。对啊，10乘10除以2嘛。国小。对啊。国小到底都在干嘛？国小在干嘛？国小有教课，国小不是会玩。国小在玩，真欢乐。国小生都在玩。因为我已经忘了我们国小。我记得我国小转学到另一所学校的时候，对老师都不熟，那我就一直误以为那个一个2年级的老师是我们班导，然后我就，对啊，因为那老的女生长得都很像，所以他2个都长那样，我一直误以为，他想说，他怎么一直在外面晃来晃去的？我想没有上课，我就跟着在外面晃来晃去的，结果发现不是不对劲，而且又近视，哦，所以回到班上，老师都跑来去。对，在外面晃来晃去的啦，对啊，小学真欢乐，老师也不问你，也不会骂你，好。哎呀，会骂好不好？还不能随便翘课，翘不了。不会啊，那是没有随便翘课啊，那是真的搞不清楚谁是谁。那我们小学如果真的是翘课，老师可以请退学。小学老师翘课的话，不是，学生学生翘课。哦，学生翘课，老师可以叫你退学啊。因为你念，不对啊，你念信安呢？全体校友。现在有这样子吗？进行中小学还有幼稚园。你小学你从静心这样一路念上来哦。没有啊。对啊。你说你们现在学校的小学部对。会有这种状况？我想问你之前不念信安吗？他就问他念什么啦？好像是嘛，对不对？对。好了，来，这样子可以哈。因为那你男男女女他不知道。喂，乱讲哦。剩下的都是基本学测的题目，哎，所以请你回去哦试试看。好累啊。哎，比较累。很好的。哦，这一本我们就结束了，但是你要做完哦。好，那我们现在呢，就是拿奖学金的时刻。不要，老师，你先放。对啊，赶快考啊，早点解脱。我上学都过了，我们接下来这个月的4次考试都是考作图，所以呢，我印了厚一叠，哎，这个呢要考4次的。那现在呢，我们请助教发下去，哎，1人1张，给大家时间半个小时。啊，半个小时哦。对。背完呢。这一次半个小时，下一次半个小时，但是呢，再下一次就只有25分钟了。考验时间，当然每次都半个小时太少了。画的完，不要讲东西很多。画完了。我建议先画图，先画图再写做法。那可以不用写做法是吗？建议写做法啦。我才不要写做法，这算是笨才写。把你图形给。要注意一下他的说法。把你图形给弄。这样小吗？图形很大的啦。你把图形弄在这里，我知道画什么，就画一条线就好了。对啊。你只是做等线段也。无嘞，无嘞，不才给。
你无动那么大是怎样？习惯呗。你学校更好，就可以一叠这样做图的纸啊。会。喂，你下次把你的考卷拿过来看看。好，我你考完段考记得再过来哦，考卷。哎，我知道了，你们是回收了没有错，因为流感的关系。他们教得出来，我们教不出来。我们讲不出来。对呀、因为学校都一样。可是他们已经考完了。可是社会科也发，社会科、英文科都可以发啦，就数学没有发。不知道是怎样？不是这样啊。他跟老师要一下，说我要拿来做参考，以后给弟弟妹妹写。以后又拿也应该要那老师收收的不是负责收，不是你们班导吗？你就问你们班导啊。应该是徐国旗啊，问一下啊，反正他人好是吗？考40分，你不骂千万不要相信数学老师会有考试。喂，对，数学老师都学好的东西。他们班导真的人还可以。数学老师就是该死。以前花有那么健康，时间只有半个小时。然后就下课了。对，发生命了。全对，100块奖学金。不可能。全错有几历史同学全错有多少奖学金？学就有付多少奖学金吧？图形50元，做法50元。等一下，老师，你那个图形要画在哪里呀？还有个作图，那如果做法全对，然后图没画，我们都不出了。有，哎，老师，我意思是说你要直接画在上面，而且要画这样子。让你做跟边啊，图形啊，哦，当然第一个等先段手边的空间就比较小啊，那个比较简单啊。然后是国字。国字的哪一个字？圆心，圆心你这样写就好了。然后我半径，半径的径不会写。哇，你这人生如死。好图， You're a stupid kid。名字要帮你写上去。名字怎么写？怎么写？怎么写？